每年就是新蒜下的时候哈，我都腌点小糖蒜。今天不出门了吗？回来晚了，差点小蒜头就没有卖了。今天赶紧上市场买点蒜，完腌点小糖蒜吃啊。咱们先把那个蒜皮儿给它扒掉2层。 来点矿泉水。这个纯净水里头，咱放点盐啊，一会儿泡蒜。然后咱把蒜放里头泡一会儿啊，泡完之后这个蒜就不那么辣了。 咱搁盐水多泡一会儿啊，泡完之后蒜的辣味就不那么辣了。然后咱现在趁泡蒜的功夫啊，咱调一个糖蒜小料汁儿，再来点盐，再放点黄冰糖。咱得小火啊，把这冰糖慢慢给它熬化了。 熬化这汤啊，还得晾凉呢。啊，给它熬的嘎嘎开啊，然后给它关火，倒出来。看吧，看这小汤汁儿哈，一定要晾凉它啊。然后咱现在蒜也泡差不多了，看这把就不用着急了啊，给它剪出来，一定要大头朝下，这样好控干水，一定控干干的。开始放蒜，还有2个，然后咱们再放这个姜片儿。这个汁儿啊，一定给它凉透透的啊，才能往里放。搅一些，再放点雪碧。 然后咱们给它倒点盐啊，看完事儿了，咱倒点水啊，就给它密封上了。完事儿，这糖蒜啊就不用放在冰箱里来保存，就放在室外就行，正常温度就行，10多天就可以吃了，可好吃了。